好来，乡亲啊，要看这个101的宴会有无同的选择。鸟空流浪缆车推出着14届的流浪，每一届的流浪会当坐5个人，下伫咧看上会着宴会所在，把这个速度来放慢，互大家会当看宴会看到够开。12月15进前到台北坐运的面册来留言，有机会抢到座位。 迎接2021，你敢唔想要为200外公尺悬的所在看101的宴会？鸟空缆车有推出跨年的车厢，有14台，提供予想要伫咧半空中跨年的民众。 14部车厢，7部从动物园站发车，另外7部从上面的猫空站发车。 一个车厢会使坐5个人，一台是600块，爱注意的是，这敢若一抓尔，回程爱搁买票。伫上较适合欣赏烟火转弯的2站到指南宫站之间，烟火放的时阵，专线会放慢速度，好侪人会使好好欣赏这个美丽101的烟火。 如果当天的天气不太好，和今天一样下着雨哦，有时候看得到101，有时候又看不到它。猫缆还是会按照原本的计划来发车。针对这个跨年呢，我们首度推出这个101烟火车厢。12月15进前会使到台北捷运面册活动去写资料，若有溜到的人，爱伫12月31暗时11点进前去服务台报到纳钱。若无溜到民众，嘛会使试一个手气去现场排列买票。